打呼噜也是病。这种打呼噜呢，是我们一个疾病睡眠呼吸暂停综合征的这个一个非常典型的一个特征。孩子打呼噜有什么不良反应吗？占第一位的因素呢是扁桃体和腺样体肥大，所以说呢，首先要带这个孩子去耳鼻喉科看一下有没有肥大的腺样体和扁桃体，同时呢要做一个监测，看一下这个孩子是不是确实有呼吸暂停。如果有，同时这两个都存在，可能要做手术治疗。打呼噜会引起哪些并发症？那么就会带来身体内的一些间歇性缺氧啊，久而久之引起高血压呀、糖尿病等等一些疾病。老刘将现场教您做一道美味的五花肉炒胡萝卜丝。本期节目特邀北京同仁医院咽喉科首席专家、主任医师叶京英教授和您聊聊打呼噜。欢迎各位收看由鲁花花生油独家冠名播出的饮食养生会，同时要感谢申龙米之清酒对本节目的大力支持。胖胖，你打不打呼？老实说要打。你看，江波打了，我肯定的。索尼肯定不打。我可能比如说我运动会结束，就极度疲劳之后，小孩打呼很正常的，就是可能有的时候会有一点。那个小婴儿都，但是猫还呼噜呢，但是那个呼噜跟这个呼噜不一样。打呼有时候挺麻烦，有时候也挺讨厌。今天我们就来认识一下，到底打呼噜是一个什么样的状况，怎么造成的，能否避免？让我们有请北京同仁医院咽喉科首席专家叶京英教授，有请。欢迎。叶京英，北京同仁医院咽喉科首席专家、主任医师、教授、博士生导师。本期爱问团的嘉宾有湖北卫视主持人胖胖、美食达人江波、著名主持人索尼。这打呼啊，好像让人头疼，好像至少一大半吧，都有打呼的。打呼的发生比例还是比较高的，我们做一些研究，在调查。这个打呼噜对是一个什么概念？是整个睡觉期间是从头打到尾，还是说可能就偶尔打呼噜，这都算吗？刚才我们说的打呼噜，比较普遍，但是有些人不光是打呼噜，他的呼噜比较特别，打着打着他就会停，不打呼噜，随着一声非常大的声音，接着又出现打呼噜。那个最让人提呢，呼吸暂停，不是呼吸暂停综合征。没那呜，没声了。哎呦，你看旁边踢掉咱们，过了半天，那种比如说出差啊，俩同事或者怎么着，你就总想听他下一声，就千万别这人背过去了，所以旁边那人会失眠的，好像是这样。10几年前出差，没有谁给你安排单间的。啊，对呀，那肯定是大明星演戏都是双人间，然后你碰到旁边的人打呼，完了，真这个人得失眠，真没法弄。这种打呼噜呢，是我们一个疾病睡眠呼吸暂停综合征的这个一个非常典型的一个特征。那么它不光是打呼噜，打呼噜嘛，肯定是一个气流通过一个呼吸道一个狭窄，它才会引起震动打呼噜。但是呢，它是这个呼吸道呢，它不光是狭窄，它还关上了，完全不让气流通过，它停一段时间。那么这个停的时间，达到了我们说的超过了10秒钟以上，那么它就会引起我们氧和二氧化碳交换就是会受到影响，那么就会带来身体内的一些间歇性缺氧啊，久而久之引起高血压呀等等一些疾病。如果有呼吸暂停，那么他的打呼噜像我刚才说的这种特征，那么同时呢，他呢去医院进行了一个我们叫睡眠监测，就是在医院呢，我们也可以把这个一个装置带回家，也可以呢到医院呢连着一些传感系统来监测，发现呢你在睡眠过程当中呢呼吸呢有停止，一般呢我们是就是每次停止要超过10秒钟，累积这个一晚上呢，他平均每个小时停的次数大约5次，那么这个人呢就会被诊断为睡眠呼吸
暂停低通气综合征。一般到这个时候呢，大夫就要让你戴呼吸机睡觉。反正确实是有这打呼噜，就是这个呼吸暂停之后就睡着觉就我有一个伙伴跟我一块写剧本的，他走哪儿就背个机器。这是治疗睡眠呼吸暂停的一个很好的一个。不然他就会那个保命啊！我觉得那个是保命的，真的是。就是呼吸暂停嘛，因为危害确实很大的。那么最常见的危害呢，还不是说像您刚才说的，那是最严重的危害，但是呢，它是以极重度病人会发生的。渐进的一个过程。就是说，他睡眠过程当中，他那个暂停啊，会越停越长，停到自己的保护性反射不能让这个呼吸暂停停止，那我们就不叫暂停了，叫呼吸停止了。那就完蛋了，是吧？那就是一闭眼一睁眼，一灯拜拜了。对。所以说呢，更多的人呢，还是说呼吸暂停还会结束，又会重复呼吸，这样他怎么能会重复呼吸呢？所以他因为呼吸暂停缺氧，这样的话反射性的让他中枢醒一下，所以说他的睡眠不停的被打搅。我们说就是这个睡眠呢片段化睡眠了，它不停的中断，这样他就第二天最重要的症状是他第二天困得不得了，他会疲乏。千万别以为说，哎呦这个人打呼打得很响，睡得很香，好香，一点都不香。他是自己感觉睡得很香，沾枕头就着，这是我们病人常说的。我睡得特别好，我沾枕头就着，可是我睁开眼睛我还是困。我在门口在等着看病的时候，我都睡了好几觉了。有些很重的人，他是一个极度刺激下他还要睡着，比如说那叫嗜睡症吧？嗜睡症，但是有些嗜睡症就是更多的嗜睡的问题是由于睡眠呼吸暂停引起来的。他没有深睡眠，他所有睡眠不停地被他的呼吸暂停所破坏。他到重的人就是像我们题板上所说的，他这个不光坐车会睡着，他开车他也会睡着。我听到过这样的，危险了。对。但是你跟他聊什么，你问他是不是，他知道啊，是啊，是啊，对对对。很危险的。有些朋友他会知道的，他会就是一个朋友我不知道，我怎么拐到这条路上来的，他睡着了，或者是比较常见还是个追尾现象。我有一个病人，他实在没有办法，他来看病做手术，他是因为他已经前期了3次尾了，开不了车了已经。我认识这个人，他就不开车，但是他就这么聊的天啊。比如说跟叶老师聊天嘛，就是他就开始打呼噜了。我说一段，叶老师说一段。比如像叶老师给我们讲一个道理，讲的时间稍微长点，该我说就着了。当你叫他他还能接上。我有一阵儿特别胖的时候就这样，在车上，就特别胖的时候，就都能听见我打呼噜，但是别人所有说的在车里话我都能听得见。那所以也可见这种所谓的打盹或者是睡着质量有多差。这是提示你有比较重的睡眠问题了。不光是就是说我在台下我听着别人讲话，我不喜欢听，我打个盹儿，而是我在台上坐着，别人都看着我的时候，我忍不住要打盹儿。这种情况呢，这个睡眠还是有很重的问题。我原来碰到过一个病人，他跟我说，他说我跟你是同行，我也是医生，我在给别人看病的时候我会睡着。对，这个对工作还是有妨碍的。那么更多的就是刚才我觉得您问的，那么它跟高血压有非常明显的关系，甚至有些人的高血压就是由于这个疾病引起来的。而且这种高血压呢，反反复复的使用降压药物也不容易控制。频繁的血氧下降，血氧下降一回，对我们的血压系统刺激一回，血压下降一回，刺激一回。所以说，我们监测当中就会发现这样的病人，那个血压一会儿高一会儿低，一会儿高一会儿低，睡眠过程当中心率一下快一下慢。所以久而久之呢，他白天也会发现，莫名其妙，我们怎么就这么早？才38、9岁就出现高血压了呢？又没有其他的影响因素一查他原来有呼吸暂停。在初期的时候，如果是血压还不是说很严重的高血压，有些病人治疗了呼吸暂停，对高血压就好恢复。打呼噜的人由于睡眠质量不高，常常觉得睡不够，随时随地都能入睡，被误认为这是睡眠好。其实打呼噜是气道狭窄的一个表现，
狭窄到一定程度，就会在睡眠中造成呼吸停止，从而带来缺氧、叫醒。反复出现则会导致睡眠质量差、片段化，长期以往影响全身各个系统，尤其是心血管系统。编辑短信 XV 加您的养生心得到10661098，参与本节目观众互动。每期节目3名幸运观众将获得由生龙蜜汁清酒提供的精美礼品1份，蜜汁清酒，轻松享受。来，我们来看看打呼噜的原因啊。我明白为什么打呼噜呢？刚才刘老师一开始就问，对，问他们俩打不打呼噜。10个胖子8个打呼。其实我还不是天天打呼，我有时候跟同事出差，有时候累了，他们会听到说我在累了的情况会呼2声，但是我平常情况下我不怎么打，还感冒打呼噜，就鼻子不通。打呼的人都说自己不打。没有，但是我能听得见，就是我浅度睡眠，因为我从来都不跟人住一个房间，因为我知道我呼噜声特别大，因为我原来住集体宿舍的时候，我就特别讨厌人家打呼噜，所以人家就是打呼噜我都能听得清楚。但是后来我一打了呼噜，我再也听不着别人打呼噜了，因为屋里也没什么人了。这分明是有个小品，就是讲这个。刚才这个您说这个肥胖和打呼噜一定是有关系的，但是您说我好像比较胖，但是呢，我打呼噜确实很轻，这是非常有道理的。女性激素对呼吸道肌肉的一个张力是一个非常好的一个保护剂，就是雌激素和孕激素都有一定的保护作用，所以女性的难怪是在更年期要少。它呢，在更年期以后，女性打呼噜的比例跟男性几乎相等。哎，那像所以在更年期前后一定要引起注意。那像那个江波，他打呼噜比较厉害，给他来点雌性激素怎么样？那会引起其他的一些疾病。所以太狠了，雌激素是有些在一些疾病的治疗方面呢是有作用的。但是呢，我们在治疗一些疾病方面还要考虑到它的一些副作用。刚才呢，您说您打呼噜呢，确实是您跟您的下面一个特点有关系，就是颌面部骨的一个发育有关系。对，脸型比较短。它这叫发育不良啊。因为我原来去看过耳鼻喉科，然后我一去看，人医生说了，你别看了，挂号也白挂，你把那个号退了吧，你回去好好减肥去，你本身就有就是鼻炎什么的，就是一个胖，再一个呢和这个脸部的这块短一点，有些人就没有胖的资本。我觉得您不胖不了，但是呢有可能也会有一定程度的打呼噜。有还真不是说只有胖人才打呼噜，看面才能看出来。对，因为你脸型小，也就是说你先天遗传，就我装修房子，我就打了一个1.7米的床，那这样的话就不允许你长高个了，长1.9米。你想在里边挺舒服的躺开，你就得长来1.7米以下，1.6米，你就正合适。所以说呢，这个颌面部的脸型小，那么就需要你它不能太胖，你要偏瘦，才会没有呼吸暂停。甚至有的人颌面部结构小到一定程度，就偏瘦到一定年龄也会出现。我没懂，就是脸小吗？脸长小，就是说你脸小。我理解是不是您说下巴短，下巴短，左右短，特别是下巴短。下巴短，它明显吗？我下巴还明显是下巴，特别是下巴。那就是说地包天会比较好。那就是说李咏平时不打呼噜。应该是。问问哈维。就是所有这样的地包天，不就是下巴长的，铲刀下巴的。因为我们就会比较安全。那我去做个整容呢？做个整形，垫个下巴。好了，那您这么瘦，如果您做个整容，把脸型变成四方大脸，这个打呼噜肯定就没有。这都能改变，这只要整了形就不打呼噜。所以说，我们治疗睡眠呼吸暂停的一个很重要的一个方法，就是上下颌骨前洗，整容。看来我发育不良。那要这么说的话，咱们看到这些古人类的那个头盖骨，就是不是就有点偏近于更像咱们现在看到的灵长类动物的那种，那不就往前凸吗？那也就是说，古人类猿人那会儿应该不大会有打呼噜，他们都特往前。我养过猴子，猴子也打呼。猴子是脸往里扒呢，我说的是那种整个大猩猩整个往前。我们因为从事这个专业呢，对面型的判断呢，就是一些更专业的一些指标了吧。那么大家去看呢，
最常见的、最容易看出来的就是下巴颏小。叶大夫，你给我们讲讲一般常做的手术都是哪些？我们也了解。对，都整哪儿，都调整哪儿。常做的手术最常做的就是我们那小孩的打呼噜，那么扁桃体和腺样体这个肥大的扁桃体和腺样体切除会让儿童的睡眠呼吸暂停得到很好的治疗。那这小手术，扁桃体切除。对，除了以外呢，就是我们常常说的一个软腭成形手术。成年人呢，同时我们也要切除扁桃体，但是我们还要做一个悬垂和软腭的一个成形。这样就在这儿吗？把这个软腭就是那个小舌头呢缩短，但是这个缩短呢，不能够盲目的这样把它就切掉一块，哎，它就变短了，而是要把黏膜切开，把它那个脂肪组织切除，中间那个肌肉要保留，让你以后我的该吹号的还会吹号，该唱歌的还能唱歌，就是功能毫不受影响，功能还不受损伤。同时呢，要让软腭缩短，它在松弛的时候，后摆的去堵塞咽腔的能力就被减低了。当你主动收缩运用肌肉的时候，这功能还不被消除。这样的话呢，把咽腔扩大是治疗睡眠呼吸暂停的一个非常好的一个方式。那就是你说那个，但是一定要选准适应症。如果选不准适应症的话，有些人很重，那么你做了以后呢，他还会去堵上。对，这点你保留肌肉上它不够。有些人堵的不在这儿，是在舌体，你去把这儿做了以后，它不起作用。所以说呢，一定要医生根据病人的不同的情况选择合适的。那有些人不是还说这老是鼻炎就打呼噜？那是不是还跟鼻子，说不定还得调整鼻子呢？反正我就是鼻炎，反正我就听说我这个鼻道狭窄，鼻中隔弯曲，然后这后边又大，反正每回睡觉你去全做了吧，顺便再一整形出来，然后换个脑袋，倍儿帅。然后就说这个手术做完了之后，医生也保证说，你要想唱京剧，对不起，我这个保证不了你。然后第二点是说，你如果要持续再这么胖下去发展的话，可能4、5年还得要再做一回。对，因为所以有外科减重嘛，看没？得减重。外科减重呢，是让整个人瘦下来，就是说这个人胖到它影响到，比如说出现糖尿病了，出现睡眠呼吸暂停了，等等，出现一些严重的脂代谢问题，不光影响到生活质量，而且还影响到寿命。而且这个胖呢，又通过自己的调整饮食、加强运动没有办法控制的，可以通过外科腹腔镜那个腹部手术。可以把胃缩小，这样的话呢，让病人就没有那么多的食欲了。他不是特别想吃的，就吃不了那么多了，病态的想吃的，这样的话就会瘦下来。所有由于肥胖相关的所有的疾病就会恢复。所以说这也是治疗睡眠呼吸暂停和其他肥胖的。也就是说，如果要是说是胖又打呼噜又呼吸睡眠暂停的话，那就肯定你怎么着你也是要减重的，甭管是主动还是被动的。如果要是不胖是个瘦子，但是他还打呼噜，那就更得去检查了。就那他肯定是别的原因，不是因为胖。而且我听说，就是说在血糖升高的过程当中，也特别容易出现这种暂停。因为我就是由于血糖升高了。然后再查血脂也血压也升高了，然后这呼吸才开始这样的。是由于糖尿病就血糖高才呼吸暂停的，可以诱发糖尿病。江波是一个很奇特的人物，说很多疾病他身上都有，他身上没有，他朋友身上都有。对。治疗呼吸暂停要治疗肥胖，这个很重要。那什么叫机械式矫正呢？机械式矫正呢，其实呼吸机也是一种机械性矫正。它只不过通过一个压力把呼吸道撑起来。那么机械性矫正呢，就是像刚才我们说的下颌变小，那么我们可以前伸下颌，是吧？前伸下颌呢，下颌一前伸，我们知道舌体的一部分是附着在下颌上的，舌头就跟着向前伸，舌后的呼吸道就会变宽。但是一晚上睡眠的时候，你怎么总能前伸下颌睡觉？现在有那种矫正器，就会有一种像牙套一样的东西。晚上睡眠的时候，套在上牙上和套在下牙上，把上下牙之间的颌间关系相对固定，变成一个下颌前伸位。这个时候睡眠的时候起到呢一些轻的呼吸暂停和舌根后坠引起的呼吸暂停，就通过这个戴上牙套就可以完成。那会不会第二天早上起来都是酸的慌？它是有前伸是有限度的，你要是说用力的前伸、过分的前伸，
不光是牙酸，这个关节还会受到损伤。所以说这个要在医生指导下去戴。经常这样戴，下巴会不会变长？会。如果是在下巴还能长的那个段时间啊，在生发中心还没有完全闭合的时候，它肯定会变长的。那一般的话，那以后这小孩子，青少年的时候，小孩子如果发现下巴短，就可以给他提前戴的。这是我们口腔科医生的一个治疗的一个很重要的。我忽然想到一点啊，叶老师，就是有些人不胖，就是全身不胖，但是有双下巴，会不会比较容易？咱就指的是那种全身不胖，但是就有双下巴的人，颈围会比较大。这说明脂肪比较多呀。那但是他其他地儿都不胖，他身体也一点不超重，但是假如说他就是有双下巴，这种人是不是相对来讲也是容易？颈围比较大的人也容易患呼吸道。他是属青蛙的，就这儿属鹈鹕的有一个囊。对，不吸烟不喝酒不用讲了，肯定的。吹奏乐器可以治疗打呼，哎，这个很奇特哈。就是说吹奏乐器嘛，你肯定对这个颈部的肌肉是个训练，就是我们以前提到的，练声、伸舌头、练声、锻炼舌肌，或者是咀嚼苹果或咀嚼一些其他的一些东西，去训练咀嚼肌一样的。那么气道扩张肌，它的训练，那么特别是它处在一个合理的位置上，在一定程度上，它对维持气道通畅会起一定的作用。但是不起根本的作用。对啊，江波就又练舌头，又吃苹果，吃完以后不是还打呼吗？从理论上它不起根本作用，因为呼吸暂停是在一个人特殊时候发生的，特殊时候，睡觉的时候。对哦，而且就是说你睡觉的时候得吹乐器就好了。你的肌肉都放松了，你把某种意义上你把肌肉练得非常的强壮，你放松的时候，它占的地方空间会更大。而且我觉得我调门越来越低了，就是说你呼吸暂停，随着你老练，然后你呼吸暂停时间越来越长，然后你精神状态不太好，然后你调门反而低了，因为好像都是疲劳的。这只是对，可能是对一些特殊的人一种方式吧。吹奏乐器肯定会训练这种气道的肌肉。对，当然我觉得让肌肉有弹性一点总还是好事儿。呼吸暂停就是都肯定疗效的。打呼噜发生的原因是，当空气通过气道不畅时，或者当气道内软组织或肌肉发生震动时，便会出现打鼾。当我们进入深度睡眠时，舌头、咽喉和口腔根部软腭的肌肉群会松弛，这种肌肉松弛会使咽喉部组织下垂。当人呼吸时，下垂组织会使气道变得狭窄，并发生震动或颤动，便会发出打鼾声。气道越窄，这种震动就会越大，鼾声就会越响。可以通过手术和机械矫正等方法进行治疗。当然，打鼾的人也要注意饮食和生活方式。专家建议不要吸烟喝酒。好，我们看看新浪微博网友郝先生，他说他的儿子呢今年4岁，睡觉时不仅打呼还会憋气，请问我该带他去什么地方，就哪个科室做哪些检查，是否需要治疗？哇，4岁。4岁的儿童有憋气，一定要引起足够的重视，因为儿童的中枢调节是非常好的，一般轻易气道不是窄到一定程度，它不会引起憋气的。占第一位的因素呢是扁桃体和腺样体肥大，所以说呢，首先要带这个孩子去耳鼻喉科，看一下有没有肥大的腺样体和扁桃体，同时呢要做一个监测，看一下这个孩子是不是确实有呼吸暂停，如果有，同时这两个都存在，可能要做手术治疗。那么切除扁桃体。对，那么个别的一些颌骨发育，4岁就出现问题，那一定是颌骨一个不是说我们正常人下巴长得大还小的问题了，而是一个严重的颌骨畸形，这样才会引起。那还是要做一些整形。那个要做，不是整形了，那个是要治疗了。你如果是这样继续发展下去的话，它不光是脸型好看，它它还会影响它好多的功能，一些颌面部运动的一些功能它都完成不了。那我们普通的成年人打呼的话，还是去看耳鼻喉科吧？有没有打呼专科呀？打呼在好多医院有睡眠疾病专科。睡眠它算是睡眠疾病。如果没有专科的话，可以去看耳鼻喉科，
也可以去看呼吸科，有高血压的也可以去看心血管，但是呢，都要到睡眠监测中心去做一个睡眠监测。那么有专门从事这方面的医生评估一下是由于什么原因引起来的，那我们分散到各个科去进行治疗。哦，明白了。有疾病呢，咱们就别乱投医啊。好，非常感谢叶教授，谢谢，我们给大家做点吃。今天给大家炒胡萝卜丝，多简单。但是炒胡萝卜丝啊，太单调了一点。对呀，家家都会嘛。太素了一点。而且呢，今天胡萝卜准备的不多。如果就这么炒胡萝卜丝呢，不够吃。没听说清炒胡萝卜丝，听着也为了减少人来吃这个胡萝卜丝呢，我们决定加点五花肉。好啊，因为索尼就可以排除在外了。他不吃肥肉，他不吃肥的。好，少了一个。其实胡萝卜丝炒点肉丝好吃点香。因为胡萝卜里面的这个胡萝卜素不是要这个脂溶性的嘛，要有油，才能够。又有人说不用油也行，只要熟了就行。但是好像油呢是分解的最好的。所以我们要加点油。看有五花肉切成条，胡萝卜切成丝儿，青红椒丝、盐、酱油、胡椒粉、姜葱蒜。开火。平时胡萝卜做菜，我们小时候或者说我一直吃到的胡萝卜的菜就是炒胡萝卜丝，要不就胡萝卜炖牛肉，还有胡萝卜炖羊肉。对，我们家就炖那个牛肉呢是红烧，炖羊肉是清烧。我们家跟您不一样，我们家这吃胡萝卜一般呢都是做丸子，炸素丸子，胡萝卜、白萝卜，然后弄成丸子。北方才喜欢炸，那是不是因为小时候不吃胡萝卜，然后就爱吃萝卜？爱吃卜，好多是不爱吃胡萝卜，所以把它做成馅儿或者做成丸子。就没有炸素丸子可以炖。对，没有。还有素鸽子盒，没有油皮里边搁胡萝卜，好吃极了。锅里面倒入卤花生油，可能是我们四川那个喜欢吃肉，比如我到北方来之后，我才发现，原来你们的什么肠，什么肚，里边都是淀粉。对。我们那个四川的香肠不是说都是淀粉，是含有一些淀粉，甚至不少淀粉，50%以上的淀粉。那里面粉肠多好吃啊！粉肠多好吃。粉肠的话，含那个淀粉可能得不止还有那个什么何止50%。那个叫什么肚？松仁小肚都是淀粉多。好，油温到热了以后呢，我们把五花肉丝儿先倒进来。好，来一点点酱油。哎呀，这个五花肉丝炒了好好看呀！就太白了，给它来点酱油。晶莹剔透的。太白了，就证明多肥。哎呦！你看看，好，姜葱蒜。这是胡萝卜。好，胡萝卜不能够太快，慢慢来，要把它炒熟。反正我是喜欢吃胡萝卜呢，要软一点、蔫儿一点，不能脆的。对。其实还是最好能把这胡萝卜煸出红油来。对。所以也就是说，它里面的维生素确实就是脂溶性的。说生吃胡萝卜你是吸收不到这个的。没错，生吃胡萝卜。我觉得现在的胡萝卜也跟我们小时候吃的不一样了。现在真叫胡萝卜，原来叫紫根儿，紫色的。那个紫根儿的那个胡萝卜的味道特别浓，特别好。而且它颜色深的话，肯定里面的营养素的含量还是要高。要是我们今天准备了一点青蒜就好了。再炒进去更香。所以我在想，你说一般说胡萝卜，我们常吃的菜，我觉得那大家为什么没有想到鱼香肉丝呢？对，其实鱼香肉丝里把胡萝卜多放一点，对，肉丝稍微少放一点，借点味儿，对吧？青红椒，好香。关键是有肉啊，关键是有肉。对，没肉就不香。来点盐。你看炒胡萝卜呀，就炒不出声儿来。对。
五花肉炒胡萝卜丝儿。五花肉炒胡萝卜丝，食材：胡萝卜丝、五花肉、青花椒丝。调味料：花生油、盐、酱油、胡椒粉、姜葱蒜。做法：一、将炒锅烧热后倒入花生油。二、待油温升高后，将切成条状的五花肉放进炒锅中快炒。三、添加少许酱油调色后，再放入姜葱蒜翻炒。四、倒入切好的胡萝卜丝慢炒。五、加入青红椒、少许盐和胡椒粉，翻炒即可。老刘提示：胡萝卜含有丰富的胡萝卜素，而胡萝卜素是脂溶性的，跟五花肉在一起炒，可以彻底释放胡萝卜的营养成分。炒胡萝卜丝时要慢慢的翻炒，这样才能炒熟炒软，入口感觉更好。好，感谢各位的收看，感谢鲁花花生油，我们下期节目再见。养生笔记：打呼噜的人往往体型偏胖，这类人长此以往的打呼噜对心脑损害较大，容易导致脑血栓、心肌梗死和糖尿病等疾病。如果发现小儿睡眠有打鼾现象，应及时到医院就诊，以做到有病早防早治，否则会因为长期的氧气供应不足，大脑血液供应受到影响，从而严重影响儿童的正常的身体和智力的发育。饮食养生会有奖互动进行中，如果您对我们的节目感兴趣，请登录饮食养生会的官方微博，并参与微博互动，即可获得由鲁花集团提供的精美调味品套盒，还有大量精彩节目视频和养生笔记供您下载。天天有惊喜，赶快行动吧！